哦，忘记按录影，白痴。我发现这个海龟斗啊，弄那个陶醉的三级跟四级，它的翅膀、它的手手会很可爱。那边摆呀摆的。我好了，好，期待，期待，我要当撑车仔，有人可以把我们丢门口，我把你们丢门口，我告诉你们怎么进去好了啦，我怎么进去？抓我的手。你都要拉那么长哦？嗯，你要用背的。我可以背小妞啊。那佩佩跟黛玉有背背吗？有啊，他们一定，他们怎么两个没有背背？哦。好了，正在虐待小孩。我去换个面具。这身高不太好跑。换面具跟换整套服装差不多的意思吧？面具、整套服装，差不多的意思啊。知道，只知道你每次换衣服都很。你就女生啊，在衣橱里面左挑右挑、啊，这件不好看，换一件，出门都要一个小时那一种人。没有，我是光遇，因为衣服比较多，比较难配啊。衣服很多，哦，课很多，我懂了。没有。啊，不否认好不好？了解。我是一个彻底的重氪玩家。你要把你的利刃牵好啊！他自己断手的，干我什么事？你要跟他讲啊！女生就在原地不动，就是因为怎样？你惹她生气不开心，你要哄哄她。不对，不对，他只是断手跑去开门。他对，你知道他帮你开门，然后什么？你夸奖他说你好棒，你有帮我敲门。这样子，你帮我开门。他要的只是我哄，好吗？我选择沉默。等一下，好，好摸到了，谢谢。最高的拿得到吗？到有，拿到了，有拿到了。我只会飞左边，我不会飞右边。右边那个街道限定门，我都没有觉得好难。我真的迷路的，想说到底哪边是哪边。两边都会，可是我觉得右边比较好。果然是大佬。
东西啦？怎么就是老师家要看好伴侣？要他师丈还是师母？哦，喂喂喂，有杂音吗？没有，我听到我的回音。这里不用海面啊。哦，你要直接冲进那个洞里面是不是？那个洞在哪？我每次都找不到那个洞。那个洞在那个左边的第一个洞，就是那个洞了。左边进去回来，然后从入口进去那边吧，第一个洞就是了。没有，我电视声是我的电视声啊。东西这边是哪里？对啊，我就觉得很复杂、啊。我跟你们说，你们直接往前走就是了。嗯，佩佩你下来。不是、啊，等一下。不是，等一下，小黑。好好好。哪里？叉叉都按掉，直接往前面。哪里？这里。要不要先让我下来？那边。下来，等一下。走就是了，然后记得按叉叉、哦，记得按叉叉。按叉叉哦，不是，我按不到。你们如果按叉叉，小妞，你们就会掉下去。啊，等一下，就会掉到巨人大道了。哦，边缘人，你没有吸到这个。好猛啊！有一个没有吸到，163，跟你一样吗？对啊，我163啊。好棒哦！我163。那个。精准数量没有，我163，我比163还矮多了哎、欸。是啦，我是说什么是163精准数量？精准数量、嗯。好，我以为是你的翅膀。边缘人163，没那么少吧？我八月出台玩的呢。啊？是假的？小王子，我真的、啊，我小王子系中路的呢。我也165。是假的，我以为你都玩的比我多哎、欸。利恩不要，利恩下来，利恩回来，会死，不要，利恩不要过来，为了一个，为了一个掉四个不值了。对啊，哎、欸，利恩是萌新哦。哇，利恩不是吧？188，傻眼。因为我那时候想说你们认识 OD 啊。那个叫做异星，我是老头。叫异星，那都定我们那个叫自然，那个叫自然手。好了，加外面的我可以到178。欧弟才是真正大老板。我没有在换翅膀啊，我没有毕业。然后188，好扯，差他死一个哎、欸。Go。好咯，投胎咯。阿宇，救我！阿宇，抱我！那个我都会。我怎么跑？外面那个军人我都会打。我怎么都救？往前小跳，往前小跳。会死！阿宇是不是不会走？我会迷路。你确定你要跟我？我可以跟谁？这里有谁可以信？我建议在暴风也不要跟任何人，对，不要跟，对，都靠自己真的。而且很难点耶，有时候会点到那个好友。吼就对了，吼就对了，吼就对了，对你吼就对了。如果你跑慢一点，利恩不利恩回来，你会直接被砸。教练，我有点到好友数。利恩没有回应。教练，我等你的15颗，跟华拉。那你什么时候带我跑？跑什么？还是我自己跑？没有，首先就是先把那个啊，把那些火先点亮，再点小黑啊。
那小黑是谁？一心死掉了吗？我看到有人喷溢的。喷溢很正常吧？这里。他说人家大少犯法要啊。哦。哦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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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也是没有办法。在暴风给不喷溢，你没办法出去。对啊。那个在那个我们淋雨一直走那边，个人是建议走，个人是建议走荔枝，就比较不容易摔倒。闪电走啊，对，走闪电状比较不容易摔倒。救命，我摔给你看。我最喜欢挑战教科书了。没有啊，就像那天讲的，把帧数调低之后一直滑下一样。哦，不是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反而高了好像很难走，哎，是我的错觉。错觉。很高的就是你要比较想跪下，到一个记录点就跪下来。好麻烦。对，不是你不，可是你戴矮面的话，你会真的很容易摔倒。你就是爬不起来啊。真的会很容易摔倒。因为我那天带矮的，结果走不到最后面。那天第一次跟你们去献祭的时候，我还有办法走到最后。你会摔死。对啊，摔倒分手。啊，这边没有。向前走。结果背后是一扎。来一只小猪。哈哈哈。啊！被来了！我叫了！还有一些我过，好，我点到了。你先过。我看过他们，之前看过有一个走法是，就七个人、八个人牵在一起走成一直线，然后边走边大叫。有啊，我有看过。还有撑伞。可是被砸不是还是会掉？被砸会掉，可是不会掉，不会掉那么夸张，而且不太容易。可是你会一直回能量啊，对啊，我觉得我会一直点到好友数的满，哈哈就是一个零满，然后其他的就一直叫，叫爽没？前面没到红石雨，前面有几个了？哪里？没到红，不要再算了。我当一个是0.25个啊。通常还没到红，还没到红石雨是拿七根到六那个七根到八根。你也喷了。尖叫。算了，冲啊！啊不死又是这一波，白痴！我谢谢，白痴！先过了，靠腰啊！我要迷路了，我会迷路。后面的红石雨还比前面的温柔。哎呀，真的，前面真的是喷一喷就好几个，超痛哎、欸。这边后面也是，后面也是一喷就好几个，可是你没有退路啦。你要小心点到那些人、啊。那些应该是会帮忙点那个的吧？救命！帮忙火回能的吧，一直点到就很不爽。不会啦，刚想让你爽的事情，米奇妙妙屋，米
伊斯卡穆斯卡米老鼠。还好吗，利恩？还好吗？打个 OU 哦。对啊，像每次献祭都很好了，很久的样子。是不会啦，叫利恩啊，好痛啊！没了，好久没跑了，他好久没跑了。我叫后面没有吧，应该我要走了，有欸，对不起，就让自己走了，好吧，我会走了，救命啊，可以加油，没事，喊还可以吗？还有对面几个，喊不行啊，哇，怎么那么勇敢带，你说这边喊吗？我过去帮你回神，后面有吗？好像有一个，在那个石堆后面。哪里？我看不到。那你应该是，等我过去看。好，你过来这边，你传我。这颗你拿了吗？我拿了，就没了。痛。这条路也是可以速通的。你说最后吗？你说最后还是红石林这一条？最后，没那个我知道啊。没了吧，大雨？没了。哇，大雨！叫！重生之路那边有一个景点，蛮好看的。帮我叫一下。那条带线的，我要飞去。好啊，对，猛拍，好啊。我们等下一步吧。好，想到真的，我连冲了。那个，你可以整条路在那个，可以冲了，在那个拿完到剩下那个出现朋友名字的时候开始往，一直往左转，一直往左滚。往左翻滚，然后就可以到了。我就听你的呢。会慢一秒，你下来一点会被撞到。七根啦。你还有多少个？我还有一四，我掉了好多。好，走吧。不走。真的哎，那不容易摔哦。对。你要我叫吗？帮你叫一下。等我每个礼拜都去献祭的人的经验谈。那之前有人就讲说，长高比较容易倒。之前呢、啊、那一阵子，就是长高，然后躲在第一阶段的时候比较容易被砸。对。刚好就觉得佩佩那个身高是最好跑的，还好前面有五号吗？对啊，萌新身高是最好跑的身高。完了，还有30分啦，慢慢等，我30分。前面还有一个，我记得前面还有一个，最前面吗？对，右前方那边，好像有，好像还有一个。那里好远哦，这里要过去。为什么你看起来是用飘的啊？我真的用飘。会在后面的、啊。我是真的用飘的，没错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害怕。我被砸那一下，然后我就往前走，然后它就飘过去了。这里会跌倒吗？没有哎、欸。没事没事。然后我记得就是爬过山坡，好像有三个吧。三个啊，就那三个啊。哦，那就没了，没事没事。我这边放一个记忆啦，说我登顶。而且你之前还有一个 bug， 就是被砸到之后躺下来，你就不会再被砸了。不要跳起来。对，不要跳起来，你就不会被砸到。好
棒哦，不会跌倒真好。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我来了。后面的是谁？小妞。嗯，没了。刚好。那教主，等一下要抽身高吗？啊？等一下要抽身高吗？抽你个头啊！就说抽身高，我是要那个的。那兔子面具出了才抽。我看到好多人哦。白鱼要过来了。白鱼，我们在吼你，白鱼。我快献完了，等我。看一下，为什么这里一直跌倒啊？救命啊！你太矮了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我可以见到前面哎、欸。阿宇有没有看到后面有烟？阿宇有烟有没有看到？我看到了，很大一坨烟。阿宇吹泡泡。吹泡泡。我还可以用动作吗？我会被砸。走路，走路，你还要走那几步？你还要再往前走几步？我还没死透啊，我还在掉一。哦，我以为你掉完。所以我才说我要用。边缘人。怎么了？你的讯息。对不起。有关通知。完蛋了。在谋杀我。完蛋了。众所皆知，玩预计。拜拜。哎、欸，前面还有吗？没啦、啊，玩光遇跟玩世界计划一样，都要关通知。接下来三个，接下来就三个了，三波下来就三个。好，我要死了，我要走几步了。哦，对，不是坏人，原来是我献完了。还有一个利恩，利恩加油！哦呦，加油！利恩吗？我怎么觉得我是最后一个，我的肩膀重重的呢？利恩加油！我的、啊、我的贝贝黑了黑了，我的贝贝跟水就靠你了，黑了黑了。哎、欸，你们干什么？不可以这样啊！他真的是真胎神，他高一啊，高一弟弟。你看，我觉得已经变身了、啊。你靠腰，你高一是不是我变身了？比我小。我变声了，我变声音更高。变声，听不出来、欸。嗯，你当然听不出来啊。有这么早变声？那么男生，我记得好像男生国中就变了，好吗？嗯，国小毕业。国中啊，也没有那么早、啊。可是就国三，我以前分贝超高、欸，尖叫分贝可以很高，变声后就不行。没有，就是之前。就像我光是用平常的声音讲话，就会被很多人当成是女生。我小时候也是啊，那时候打电话说，喂，喂，妹妹，请那个请妈妈接电话。这很伤自尊心哎、欸。还好啦，小时候啊。对啊，毕竟大人不懂事啊。大人不懂事。哎，抱抱，抱抱。洛伊抱抱，好旅游。我现在觉得这个很难飞。不会啊，你就是往，你就当做你是飞蛾，你就一直飞就好了，放到那个柱子之后一直往上飞就好。这 Switch 真的有点奇怪。然后这边这个东西，我建议是等到它的过场动画完你再飞，要不然你会飞不上去。就像教主现在这样，我根本不知道他有动画，好多飞。飞时速应该会有21.75分。你在哪里？我可以当。为什么是最前面的？我要飞，我要飞佩佩，靠腰，我要偷懒。我站，我停住，哎、欸，翻，我在很后面哦，你确定？没有没有没有。为什么我不能牵你的？我不是要很远，要很远，要很远才能牵，要有段距离。这个是谁？这个是单语吗？你们都会速通吗？他们速通很快，速通真的是很省时间哦。
其实我不太会怕。这个是老头对不对？异形。异形。嗯。那你们就还有谁？为什么你们没发光？等一下。有啊，你下来我们就发光啦。没有，你看我、啊、他们的已经在。我对他们没有发光哎、欸。真的耶，靠近就发光耶。靠近就发光啦。有，我可以被繁星牵着。啊！我可以声控导航了。好、啊，那我飞来，站远一点，请站远一点。你们请站在另外一个地方，吼一下，飞过来。哦、海龟斗篷真的好可爱哦。异形应该是没办法。看到有眼睛的应该就可以。利恩没有传送吧？对了，利恩跟我有、啊、有眼睛也没办法、哦，是要有瞬移的才有办法。利恩，利恩要自己跑了。完了，别人你没有来救他。可以啊，我记得可以啊。好，来，请说。我要去吃东西。你是说到出现 ID 的时候吗？没有，不是眼睛吗？那边开始往左飞，这边开始往左飞，飞到左边，左上那个窗户，飞到左上那个窗户去。这个，左边上面这个。但我屏幕分享，你等我一下。这个，等一下哦。来，屏幕分享。进去吗？对，进去，然后就趁云往上飞。一直飞吗？对，有云就趁，能往上飞就往上飞。哦。到滑翔开着。是我的电视声，这是中文。这里吗？对。然后嘞？然后他如果跑动的话，你就先不要飞。我往哪飞？往上。继续吗？往上飞，往上飞，不要往其他方向飞，就往上飞就对了。在动，然后开滑翔，是往上。滑翔真的是蛮重要的东西。跟着它飞吗？然后，对，这样就不用，基本上就不用动。然后嘞，不用动。然后你就会到下一阶段。送话吧。可以再拍几下翅膀吗？我滑翔哦、喔啊！我是完蛋了。滑翔继续开的应该就可以了。有了。有呢。他不会掉下去。不会。不要害怕，我怕死了。我以为你们没了，对，我也以为我没了。我以为被仙族给扣了。那种你们有打算去这条路上的景点吗？没有。没这打算，你这要跑图哎、欸？对啊，是
时间不够，又不是假日什么的，很累。重生这路上有两个景点，一个在这边，一个在星光大道那边。兔兔先祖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看你看了一个多，欸，看你看了一年了，欸，欸。右边那个红白红白的是什么？看起来好像杯面。这个，那是雪人，那是雪怪装，熊抱先祖。就是他。哦我。穿那个雪怪装，然后戴黑面，你的睫毛会是白色的。嗯哦。他叫我牵手。好，动啊！小心没有手可以牵。没有啊，往前飞了，自动飞，动导航。哦，看到西米了，三好友，三好友。如果要去景点的话，从这边开始疯狂的往右，往右转。这里啊。没，往左讲错，往左，往左滚呢，啊。要，下次一直滚，然后就会到现在左边那一块有那个看起来像仙女的地方，然后跑到那个亮亮之后要继续滚，要不然会被吸回去。奇怪，看到佩佩的啊，我手上牵的人是谁？哪里？哦，好多人哦，飞蚊症气死。秀秀，那时候是说第一次的话是片头不要跳过的，还是每一次的片头？我说我跳了，他们还是会给我。对啊，那就跳原本。一堆驼背的小婴儿。有什么？睡着了。谁给我睡到非要睡着？等下跑图给他跑，气死！我跑得那么努力，你很棒啊！有人要趁势练车吗？好，等一下。这样有15对不对？我先去试练那边等。七，哇哇哇哇哇！21，拜托，给我21个。关键心里忘记了，我忘记刚刚我没看，好像是，欸，我少两根，最多是15.5根，15.5啊，哦，我有15根嘞，我好棒，哇，14.1，高了，心里要嘴我了，高了，好了。心里要嘴人了，好可怜。也没有扣人的，你在跟克洛伊牵手逛地府了，还在那边追我，我好可怜。欢迎，当变奶喽，小企鹅。试炼带你们吗？你们不是今天跑完风跟土了，还有火，你也不是也跑完了？
跑完就不用跟了啦。哇！宝宝军团，最近很喜欢穿这样。真的是不小心跑到把别人的名字删掉了。不对，很容易吧？然后不然把什么加特官、减特官什么东西的跑一跑，哎呀，被跑到改名字。对啊，我刚刚点下去发现，哎，怎么这个人连名字都没有？跑到一半，改那个改名字都有了。他叫你说谁？是利恩呢？我不小心把利恩的名字删掉。就童装的话，比起你们比起这个这件连身，我觉得那个白棉裤更好看。你展示你们训练成果，不是你们跑完就不用过来啦。从身后的早餐，对，吃早餐喽。好啦，走吧。来听啊，来听啊。假面裤穿起来真的超可爱。啊，差两个，可恶！有三，哎、欸，有三吗？我的火试炼竟然在呼唤我，走啊走啊！六四一跟永久一，你六四六一，那为什么只有六三？佩佩，你多少？为什么只有六三？你只有六三？对啊。你全部加起来有六三，我说我目前有六三个，对啊，我试练完也才六，我全部跑完也才六十个，哎，你一定有少拿，哪里完蛋了，我要飞，还能少拿的吗？这边他不是都会自己飞到自己身上吗？对啊，这边会少拿吗？不可能吧？不是，我是说那个地图的惊人，地图的惊人啊，嗯，不是呢，他不是说。重生后的永久翼吗？对啊，那他那个啊，全部加起来63啊，我才60啊。然后我们最后献祭的精神数是一样的、啊，那地图的精神有少的、啊。再也不走啊！我走了，我已经飞出去了。为什么怕你在原地？过动画吧。嗯，我到试炼了。好，在哪里啊？你太早到了吧，等一下过不去。早到一点喝杯茶吗？等一下又要长高了是不是？算了，我到矮面去跑好了。到矮面哦，好啊。耶、yeah, 多一根。去啦。那我先长高，等一下再变。嗯，哦，对吼，是，请说。嘿，嘿，怎么了？你知道不是对了？对了，然后我在看那个字幕。哦，62个人。嗯，没人。哎，你们不是跑完了？哪里？那边几个人？金源这边吗？这个海洋披是月月吗？嗨，月月，我不去哦。好，辛苦了。我累了。晚安，晚安。感谢大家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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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超出你的升华啦、欸！我要看你交易现场。我也要看。哇！就说谁是零，谁是一。不是，我在动画，我在动画。没东西呀。换好了吗？他们已经传送了。我看到了。还有吃鸡哦，还有吃鸡哦。
一二三四五，没有，这边五个人而已啊。对啊，那、啊、你们不是要来？六个。你很色色啊！今天不是要来？我可以加这个好，这位异性好友吗？你没有了吗、嗯？对，我也没有加。请问异性，我可以加你的好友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加你的好友吗？如果突然拒绝，你们会不会怎样？好吧。他说什么？我看不到。我放 DC， 我们就荧幕分享。放几个？两个吧。一个叫呆鱼，一个叫佩佩。哪个星啊？草字头的。我是开到视讯的。你开到视讯，没看到。没有，我关掉了。可恶！真的可恶！你应该先叫我们看的、啊。对啊。没有。啊！利恩什么意思？利恩，好想看哦。没有。西敏他们要来吗？我不知道。哎、欸，简二、西敏要不要来？一二，我有上厕所哎。六七，哎、欸，不行哎、欸，七个，没事没事，那不用了，他们跑过了，不用。欸、你们都会海洋，我们是，我不知道合群一点的。我们叫兜，对啊，我们叫兜，两个就叫兜了。你们兜，呆鱼有买，有啊，都有买啊。教主是与众不同的存在。靠，啊、呆鱼也是哦。那教主是最伟大的，没事。还是不要冠名堂好了啦。好玩土的兜，他的兜。我站姿是什么、啊？为什么可以这样？我站姿。那尖尖在考虑要不要买海洋豆？考虑一下，要不要去泡温泉而已啊？没有，我已经买了。别考。喝吧。几点了？手拿哪里呀、啊？完蛋了，我没有印象。树屋两个有拿吗？树屋两个，是啊，上次不是跟我们跑？对啊，都有拿干净啊。不对，你是自己献的，上次靠腰。对啊，我是自己献的。哎、欸，怎么是火的心啊？靠腰。所以呢，要回去吗？不用。因为冲好快哦、喔。他不是会一个人跑？冲啊！嗯。鱼月来吧，抓着我的手。抛弃的。没有抛弃你，只先往前走而已。先往前等你，然后就被我拉走。再快也是要等同一个红绿灯的好吗？懂吗？可以闯过去，然后被车撞。怕爆。然后你就会重生回到记录点。哦，黑了！完蛋了！哦，有。然后嘞？还是我要传你们？你不会走很慢。不行哎、欸！跑三天都失败了，你过来了。带海面比较好跳到这边，不是我昨天带海面啊，火狮炼是个奇葩的地方，就只有火狮炼带海面比较好跳。我前天长很高来跳没事啊，那昨天是海面就也不行，阿化子也都跳了。啊，你怎么跑去那边的？对，是要调零格还是一格？两格，我都调两格。两格，多调两个。来，左手牵老头，右手牵。来了，然后嘞？嗯，你要我跳跳看。左边、右边，这里。你说你吗？对啊。来啊，这样安全的。我走对吧？因为你要告诉我。然后嘞？
跟着我们走。去哪里？你去清你的白蜡。不是 ，Switch 的画面不能关掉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，你只能开着，然后。对啊。怎么了？我们到楼。OK 哦，什么都看不到。我可以起飞了哎。好难跳哦。好啦，传他们。天哪！有，好，跳一半了。走上去而已吧。我跳一下。怎么没跳到？好了啦，阿鱼。有啊。什么？好好好好，你要继续跑吗？往前往前。这边吗？这边。然后这边。要走在墙壁对，跳上去。天啊，好难啊！吴亦馨，你推一点，我已经戳到我手机，已经有点用力了。你怎么掉下去了？你怎么把手断掉了？我没有断呢、啊。肌肉，看来只能用瞬移的。他可以穿佩佩，没关系。吴亦馨抓我的手。不是啊，为什么跳不上去？我掉上去了。你在哪里？这边好难跳哦。还好的。你可以不要那太好了。没有啊，你看。还好啦。靠腰。好欠揍。上去了，上去了，我传你，我传你。总是可以的。你传我上来的是这个人。好恶心！我死掉了。我有棒子，我棒子碰到我了。我哥，我可以变妹子啊！你变啊，你变不像我会变人哦。有了，传到了。啊，还是算了吧。传到了。啊，下去传他们了，不行了，死了，传他们，传上去。有人在玩躲猫猫啦，白痴啊！我传过去看到躲猫猫的图啦。古代鱼，上去，我上去了，我好棒！你帮你喷烟火吗？我们这也用不到魔法。撒花有亮亮的吗？有，你在看我。有吗？亮吗？够亮吗？好有钱哦！他来了！哇，最近怪怪的啊！为什么跳不上去？那是我跟红蜡。老叔救我，老叔！怎么叫老叔救你都不教我？他偏瘦，他就是瘦啊！我这上面你传我就好了。可以救我！可以救我！好奇怪哦！你们都有传送啊？为什么？有，你差一步。这哦，还是我教你们爬这个的哎！差一步，天哪！是我教的吗？没有，后面是我教他们。踩那个墓碑的那个啊，石碑的时候啊，你是怎么教的？你只是说往前一直狂掉啊！我给你们加油，给你们亮亮。撒花！欸、不行我怎么了？可能 Switch 不好控制。没有啊，靠腰，我这用 Switch 跑的。还记得我跑第一名的时候吗？我高光的时刻没了。人造樱花，造樱，人造烟花，人造烟花、哦、上来了，上来了，有了。还是你们一直放这个造成那个啊？
可以约上来，造成卡顿。哦，我掉下去了。再跑一次，靠腰，跟着你们跑啊！看我气死了，我气死了。来来来，我手在这边，我手在这边。好恶心，好恶心。我的手，走汗，走汗。哎呦，我走。我不是故意。这里是哪里？妈妈好黑。大鱼抓住我的手。加油！有，我选择一个更简单的方法。抓住我的手吗？懒人跑法。我会飞。我要学佩佩了。你可以抛下繁星。我要学佩佩了。嗯，佩佩都会说“爱救我，爱救我”，好吧？有救了，救了！佩佩不是说欧弟救我吗？我不会啊！死我了！我被抛弃。你稍早不被两个徒弟学生给抛弃了吗？不用你了。我看到那句话，我真的好难过。他们毕业了啦。对，但我很难过。难过的是那种毕业的感觉。那我后来要教他们，打算我后来想要教他们，就是暴风眼直飞。不用了。他们直接跟我说他们会死。对啊，就不用了啦。是我的话，我也拒绝掉了。老师不需要你，不需要你的。有够伤心。要么是阿明不会做人，不会说话；要么是真的他很不会做人。他可能没那个意思，没有克洛伊的成分就对了。对。他跑得很嗨。你跑得很嗨？那你们玩就好了啊。对啊，为什么要？以后不要让我看到你。肯定是有喝，肯定是有喝茶。以后不要让我看到你西米，就把你好友删了。我说托缺啊，把托的那个自由缺一个位置，谁要报名？这样子。好呀，你说的哦，克洛伊帮你说话的，好。等一下回去删掉他。欸，我是真的会哦，你是会当我第一个删掉黑名单的人哦。你们是要跑全世界吗？啊，顺便捡金人啊。哦，对吼。我到了。不要了，为什么又不要了？你不可以为西敏说话。等一下，你到了，但是这边有大蜡，等一下。一心的心，小石头，是石头，那个比心的心，不是这个心，发比心的心没错啊，还是说比爱心的心？比心小姐姐，错了。你不一样也加。我来了。那个怎么念？好。繁星叫主人。我想说，为什么叫主人？什么意思？主人这样。
佩佩来帮我们来作弊。好。你们人满了吗？选一个啊！那刚不在打肉还是什么的，有时候就没有找你。你可以找西敏跟克洛伊啊，他们不跑得很开心，进步很多，找他们玩啊。他们毕业了。对啊。他们不需要我了。没关系，我们需要。我不要当毕业的那一个。看小乌龟又好可爱哦，怎么办？反正就行动。我觉得乌龟斗篷更可爱。你要用杯喷的吗？你要试试看吗？可是我不能端，我端不了手。给我吗？他调最低就好了吧？我看一下他的终点在哪。不是我调最低的问题哦。哇，你长大了，我的天哪！我们到了，到了，好哎、欸，好哎、欸，传送。先这样一次就过了，直接传直接传。我的两手很空哦，利恩一心都可以传哦。但是我相信他们会签我。怎么我传不到啊？你们到底谁有签人？一心有，刚刚没有啊。哎，有看到我？他是红大富豪。有看到了。四月呢？利恩上来。他们还在跑吗？是不是上来？敌人快点！敌人快 ，OK， 走吧，去迅速通关。再撑一下，按到，等一下，我要坐下，我是要坐下，我手怎么就这样不自主的举起来了？我只是要坐下，什么手就举起来了？抱哪一个？抱哪一个？抱月月吗？对啊，这个是棒子。我知道啊，所以刚起鸡皮疙瘩了。我毛细孔全部打开了。不自觉吗？我已经对好角度了，准备坐下来的时候，啊，怎么手就举起来，月月就出现在我面前。传说中的情不自禁哎。其实你很想抱，你的手比你的脑更快动作的。我又到了。你在哪里？隔壁啊。那等一下。过不去。有了。我怎么跑到水的门口？你很诚实哦。带鱼来，带鱼。还喝下来，利恩快到了，不然他看到你喝这些东西，利恩不喜欢。我都吸啦，他自己也有一个，好不好？对，所以他不喜欢你自己先偷吃偷喝，好吗？他看到了，来了，利恩，他还哭了，他眼泪掉下来。他是一个有感情的石头。那我过去了，哎呀，那你过来，快，你快过来，过来，拜拜，拜拜。一星，快起来，完了，翻进去，翻起来了，赶快，快，这个是谁？番茄坐下，番茄坐，完蛋了，打架了。所以一星在里面吗？一星呢？有吗？我不知道，好像没有。你刚卡了。有吗？有，他在里面。啊，番茄嘞？番茄呢？进来了。哇塞！吼吼吼！你这个猫猫装真的是很可爱。不小心爆粗口了。痛杀小。冻沙水，你这个拐的有点歪。
啊？你又想点爱心了吗？我不点，我不要上去，我直接用传送的就好，我就不用再点了。每次都有。今天当我的记录点。传错人了。干嘛啦？走走开，男人。很滑哎、欸。我绿叶。增加一点油腻的感觉吗？油加绿叶哦。为什么带我走？好，走吧，丽恩。我想说油一点比较好。应该得要待很久吧？要传送吗？哦，你先，你先，你先。我用传送的就好。不然，反正来救我。有我吼了，我吼了。那怎么是佩佩？耶、yeah. ！你怎么牵着别的女人叫我的名字？没办法，情不自禁。我刚坐下都，我刚坐下都抱着别的男人了，怎么办？那手就是会忍不住啊。不小心改了番茄的名字，请问番茄叫现在叫什么？西红柿吗？来吗？要出来吗？记录点啊，有人点到了。你说画面？对啊。我需要打了，做一下好了。天，我到了。番茄嘞，你们没有人想一下番茄吗？番茄有我的那个啊，番茄有跟我姐。番茄有瞬移啊，他有打在那个、啊。对，有吧？番茄，你哭，等一下哦。你们是有番茄的牵手还是什么吗？牵手有啊，好，那番茄你顺我，番茄你顺我，好、哦，番茄你先顺我，那看他会带你回去。可以走过来啊，这里可以回来、啊。好白痴哦，吓死了！那你跪吧，丽恩。我没有走回来过。你在笑，我要改你名字了。我不笑，对不起，我走了。番茄坐下。我要把地关起来了。哦，喷两次。不要掉下去。不可以。不会。这边不会掉下去。不会啊。你刚才笑我，对不起嘛。飘啊飘啊飘！你救我！几分的？30分的。对啊，所以关麦了，赶快跑一跑吧，要十二点。快跑完了，睡觉。可以走咯，走，我做了。别人再见。回家换面具咯，跑水了哦。我想试试看用矮面的。好，你不要想不开。不是他，他有传送。他想任性、啊，我就知道他想干了。完了，不能第三次跟西米迪跑。
到了。不是他强迫我看，已经动了，他叫我看。飞两次吧。跳两下，多跳几下。飞起来可以。你为什么断手？太好了。因为我要点蜡烛啊。不太好了，不了。好。没说太好了。怎样？你知道什么？你怎么可以断手？讲清楚啊！你说啊，这样子比较好吗？你看后面那两个都没有吵架了，三个没有说边缘跟利恩呢，他们只是相亲相爱啊，好棒赛啊！你怎么是异形穿过来了？你怎么变那么大只？好大只，看好大，番茄，你也太大了吧？你是？成人药水跟变大药水吗？哎、欸，等下有谁没来吗？番茄啊，他来了，他来了。哦哦哦！哦，你好，你吃了魔法，你进去那个魔法还在吗？你对啊，你那你可以直接扛在你的肩膀上走过去，应该都不会窒息。魔法会去取消了。哇，你变小了，等、嗯，你的十分钟，然后聊到十分钟先跑，我要把你的魔法都白费喽。可以啦，十分钟算什么？算什么？待步。六百秒啊！哇哇！直接倒哎、欸，我直接跌倒哎、欸，天哪、啊！每当你过了60秒，就代表说你过了一分钟。你笑我、啊？不是，我笑我自己。我掉下去，我想说这个水位用很高过的话，应该算是踏在水上。结果我跳下去，我就死了。哇！为什么？我终于懂为什么菲菲那时候过得这么痛苦了。没关系，我有传送。哦、Switch 可不要自己一直切四角吗？我一直排，烦死了。我成功了！哇，矮子，你怎么跑那么快，矮子？哇，他。这人上次怎么跑的？嗯，我滑边边呢，刮边边呢。丽恩，你不够高，你不要轻易尝试那边。他每次都跑那边，我很气。啊，滑到。你这种是矮子。嗯。矮子，矮子跳那个比较好，因为矮子跳跃力比较高。叫错名字了，月月。哎、欸，我这是哪？哦，啊，点到佩佩，你跑回来了吗？我要跳下去。哎、欸，差一点点呢、欸！哎、欸，你也在嗨？别人这里，哇！可以跳不上去，我成功了，我成功了，我成功了！我上来，有有有，上来！哎、欸，你好棒哦！耶！我怎么变人回来了？月月要来吗？月月，艾鱼要不要来？艾鱼要不要来？月，来来来！我先传。嗨，李燕。番茄要不要来？感谢感谢，我要去死了。好，快去死。要去死，快去死了。你要想不开。要来吗？亲。我不知道我跳到哪了。天哪，我在哪？
我，你会看到我溺死哎、欸。好，我看。好，你死了。又要来吗？你有传点没有关系，你就好了。Bruh. 要了。明明都是鱼，碰到水却变得那么不堪一击。对呀、啊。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可能我们都是热带鱼啦。你那条鱼呢？欸太难跳了吧！今天有发现你跳错边了吗？不是，这是谁往下跳了？好勇敢哦！屁屁屁屁屁嘞呀！恭喜！不要带我死啊！不要带我死啊！哎呦，怎么会这样子？我取消了别人的关注。太好啦！我去！你倒没有射到点。哎呦呦呦呦呦！我的脚稍微碰到我就死翘翘了、欸，这也太难了吧！啊、他们就用脚呼吸啊。刚刚到底是怎么跳的？完蛋了！幽冥。打喷嚏。阿舅。谁？谁？佩佩，是你。怎么了？你们都到了吗？对啊。很重。不是学后反而不会跳。对，所以我前两天那时候开台的时候，应该说开台那两天的时候，用 Switch 完全跟白纸一样不会跳。我又点到字了。你要取消谁？天哪、啊！我一直点到字。你别叫教主给你呗。什么东西？停吧，他不会死吧？哎、欸，没有哎、欸！黛玉来，黛玉，我卡住了，你卡住了，干嘛？我回来干嘛？嗯，哦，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感谢感谢。哎、欸，直接回家哦。啊。拜。怎么了？我好难的，各位再见。晚安。晚安番茄番茄呀番茄哇好扯好扯哎、欸、佩佩睡了是不是关麦的
大鱼，我要走了。大鱼，我要走了。大鱼，我要走了。敌人船哇！我再过来了啦。好。你来瞪啊！今天的任务是啥？很简单。哦，我知道彩虹蜡跟什么解锁一个天主啊，用一个仙主上天堂吗？对，好的。开始跑图咯。之前海洋斗篷的那好像是什么预产工作者，你就说啊，有海洋吗？好啊，好小只哦。让你金哥也没跑，我吗？没有啦，地心。你还没被边缘人带喽？好啊。哦。那你怎么不带海洋斗？好吗？我换。要背面的话，我带海面干嘛？对啊，没事。明天的背就好了。我们其他人背就好了，谁可以背谁啊？等等，先背。那教主，你想要让利恩背吗？利恩不能啊。看起来他超像骑什么迷你摩托车之类的。跟你最不一样了、啊。不是，你可以用魔法让他强制穿海洋的。嘿嘿，蓝绿。很丑，他喜欢那个斗篷。哎、欸，怎么可以这样？绿牙很好看呢、欸。我说牙的部分。你这个是绿牙斗啊？170块。哦、oh. ，就他是要开门，你不把哎、欸，他无意耶，帮他一下。可爱小樱花，番茄晚安。你要我点得到再说啊。我点。你的这右边那一栋比较高，可以帮忙点一下吗？我点了。你要跑全图哦。那应该叫做，跑进格吧。
跑进格。你要跑全部的进格哦。对啊，你要跑全部的进格。你们进格进人不是都没打吗？哦，好吧，你要顺便哦，好吧。我们是打算明天再拿金人啊！你要跑的话，我还是不介意的。那被绝绝对不一样了。啊？啊？嗯？现在变成绝绝没有穿那个海洋豆啊？是你的无意哦。哦，白痴哦。白痴。你总是捡这个先子。我们解三楼的先啊！我想不开。你的确想不开。你现在还投胎还来得及？不投胎，你现在重来还来得及？你现在回头还来得及？还是月月突然变高那边声音吗？对，我很累。对，你耳机坏了。再换一副新的耳麦了。今天开麦讲电话的。去吧，我很想烧它，我很想。等一下，哦，有办法哦。哎、欸，我可以耶，可以啦，我下得来了。你换设备。什么意思？要改用3080 Ti 了吗？哇，你这个就在游泳了哦！给我。是小丽恩，我们等佩佩回来。对啊，可爱，蓝色轨迹毫不明，不会啊。哦，你是说要看地方吧？对啊，
有些地方暗暗的就不是很明显了。如果你去云野跑的话，会超明显的。最不明显的是黑色轨迹。对，黑色真的超不明显。可恶！那我们来听，这边有蝴蝶吗？我、哦、这边没有。没有。但是它是白金仙鼠，它怕蝴蝶。梅加利恩，怎么会吐火焰那边跑来跑去？嗯，鹦鹉的飞行轨迹啊，有这种东西有？有啊。天哪、啊，这个五一号都有逃啦，这谁的五一号？刚那个樱花吗？是异星吗？他应该是异星的无疑。利恩可不可以签过来？给他签吧。知道他没加月月啊，月月好像刚刚才说他没加到。那我加一下，那我签月月。哦，阿姨，阿姨救我！我被骗下来了。好的，过来过来。那我先点。看，连这个在耍我，我下去点它都亮了。佩佩，佩佩，等一下，反正要坐下是不是？哎、欸，你还没遁地啊？佩佩佩佩神佛了，你还没遁地过去捡呢、欸。完了，有有有，我看到了，接柜呗，啊，还没接呢，接柜哦，那边不用，等一下过去就好。哦哦哦哦，我在下面，没事。
我掉下去。不是，我刚想说你怎么变无意啊？我没有啊，我没有无意啊。现在才在家，眨眼。带了什么？随明灯变成 auto， 可以转过去吗？哎呀，你要我是知道吗？我们看他表演。哦。哦，过去了，好猛啊！然后我们就被泡在外面了。牵手啊，跟过去啊，白痴哦，是啦。那把他拉过来，是啦。你要牵手啊，月月，来这边。你牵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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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牵我。啊哦，我牵你吗？牵我，对你牵我快。等一下，我看到那边的牵手，我一直牵不到你。走喽，我走喽。哎呦，又牵到了。我们牵到了，走吧，利恩。你往里面走，你往里面走，你往里面走。我是有方法让你进去的。哎，你有了，有了。好了，拔河开始。往里面走。我知道你让我破土进去，不是吗？对啊，对啊，然后下去捡吧。我们的阵型乱掉了，等一下哦。来吧，女人。都收到仔仔什么东西了？听到了。白鱼声音这么甜，对啊。啊，没有。看，是害羞的声音。然后说第一次跟我讲话的时候，他多好笑。不是，我所有人不就想要笑的感觉？就像这样子。讲一讲讲到笑，我就啊啊！你笑什么？不是，我害羞是会用笑去掩饰，所以就那你以后笑就是害羞的，对不对？讲笑话给你听就会笑。我对我是绝对不会冷场，你只要讲笑话我就先笑。还有害羞了，还有害羞啊。没啦，孩子丢魔法。哇塞！但是可以不用背了吧？不是吗？我们还是要坐上去啊！我怎么感觉好像忌辣少吃一个？你少吃吗？
我还没有一根呢、欸。我也是哎、欸，哦，好扯哦，我们再回来剪。哇，对不起。好扯哦。对不起。预约这样好可爱哦。回话。那一根吗？那一根我们刚刚拿到啊。应该是楼下的没拿到、啊。一楼的吧。一楼有三根，一楼有一颗在上面有一根边边呢、啊。嗯，我又背了。好像是哎、欸哦，可以。等等，直接飞，等等可以直接飞上去的。你要背吗？好、啊，我就乱传，我就猛传乱传。异构飞，我以前要叫狗嘞。他这是边缘人呢，他一定狗啊。他不顾，他也可以飞上去。对啊，对我是异耶。我们这么多人帮他回能，他还飞不上去。不是，他应该捡完了吧？他不是宰相，他是异星。帮半路捡了一个无意的宰。摸不到，摸不到，摸不到，摸不到。他飞走了。好。个头啊！等一下，孩子。个头啊！不是你，你一直甩。我要点，一直点到不知道谁的 ID， 可恶！等一下啦，妈的，谁的记忆蜡烛啦？那你往旁边靠一点点。哦，有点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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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到了，点到了。哎、欸，你怎么坐下来？你怎么坐下来了？上面太重了吗？谁比较重嘞？我不知道哦。会不会？奇怪，你们想说降高度，没有你降下来就会断手。你可以躺下来啊，用那个装死。好，棉被猫晚安。等一下啊，我要看看啊，调皮的小金人你在哪？捡到了。蓝色的粉，哎、欸，彩虹蜡不在后面吗？还是……哦，没事。我们要相信我们的车头，他会带我们完成任务的。可是鱼蜡就……往事别提。不行。才刚过十二点，才刚过十二点，这是今天的事情，今日事今日毕，好吗？你还有十二点呢、啊，对你还有23小时55分钟可以讲，还有漫长的一天，很多各方面的司机大哥，连，你看他笑了又害羞了。
我不会承认的。做待遇啊，待遇怎样？不是吗？怎么了？他怎么了？他跟我说，不是啊，不是就笑害羞啊，不是待遇吗？对啊，对啊。哦，拿到了。现在有两个方案呢、啊嗯，一个是把一星的无意丢在这边，然后自己上去，然后嘞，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所有人慢慢归基层归上去。为什么他要丢在这边？因为我们没有跟他解说一样。嗯，应该是想我们直接被喷上去吧？哦、不会啊，你们坐，我跟呆鱼上去啊。没有啦，就下去啊，会又没关系。好，明天见，晚安，晚安。明天哦，今天见。明天见了。晚点。晚点见，晚点见。不是早点见吗？早点，早点还要剪片。好吧，的确是晚点。有啊，晚安。好玩还没灰，就要扁人的哦。嗯、今天这个蜡没这么快灰吧？天，因为那个海龟骗人，可恶！被海龟骗了。他只能烧一次。对啊。哎、欸，哦，等一下顺便拿一个小金猴。早点哦，看几点呢？因为最近气温蛮凉的，都睡到十点左右。啊，高中生要每天早八。高中生早八，是很正常的事情呢。高中生早八，对啊，早八，那你几点上课？几点到校算迟到？几点到校？通常是五十分到四十分、五十分。七点五十哦。对啊。哦。没有，昨天四点。惊人，惊人。有。阿瑟。你们打算坐着等了吗？飞起来。我们自己走吧。谁带走咯？番茄，你不是刚就要去睡了？克洛伊跟你讲晚安了，哎。克洛伊都亲自跟你说晚安了。克洛伊讲晚安了是吗？你看啊，你往上滚一点啊，克洛伊讲了番茄晚安呢、欸，我很记仇哦，打番茄八八，看到没有？哦，你是下线不是睡觉哦，可恶。
那你这样子，克洛伊会也会跟你讲一声晚安呢。你漫画还没看完。克洛伊去修了哦，他没跟我说哎、欸。我传信息跟他说。对啊，结束。机敏的克洛伊，晚安，这样。好诶，快点，我们的大拉还差一根在左边的。玩具。不是罗德哪个啦？对啊，角落吧，就是电梯旁边的吧。那你跟我同一个时间睡，然后跟他说完，克洛伊快去休息。我们走，去找那个失踪的调皮的啦。不行，我真的觉得探头这个太作弊了。我可以画出那么可爱的这个吗？不是，对，那就是电梯旁边的了。坏坏辣子是吗？到了，坏坏辣子，我记得我有拿，并没有绕到啊。烟哦，月月，你有身高要锤吗？你要赌？去吧，要抽，好吧？你要赌吗？我比较想要。番茄应该比较想要，比较想要在我旁边说晚安。那你还是想想好了，想比较美啊，好不好？我们要补身高吗？好。云野吗？云野左边的隐藏图啊，最后一个大拉在那边了。今天大拉都带你捡过了。那边有商贩，你可以直接买。不是，想讲会比较好，你懂吗？啊，对，讲一下，我今天还是买了那颗什么美魔球，就是洗脸用的那颗紫色的球。那时候在想要不要买，用了吗？还没啊，今天才刚买。啊，网购，恭喜网购，网购，好，抱歉。我是看到我国小同国中同学那时候就是说在推荐，就用的说很满意的，然后看到好好，那我就下单了。金人明天再见。对啊，今天太晚了啦，其他人都要休息。没事，不急不急，我们有一个礼拜的时间慢慢讲。是练车变成周更了吗？从西周更，是练车啊，不是每天都更吗？我们不是，我是惊人欸。哦，不，我是说那个献祭车。哦，献祭车怎样？变周更了吗？啊，不然嘞，人那么多，哦，人那么多，蜡烛不够，红蜡不够。走，回家。还是你要跑八人吗？八人哦，不要啦，八人。我们绕人去跑八，我们来了，我们来了，我们这边四个，我们还没跑到，等一下，还没到。天哪，好不习惯这么扫地哦，飞得好不爽。我叫，有叫什么？立恩在你们那边？我不知道，他今天还没跑吧？完了，利恩有人吃醋了，他还是很在意的。老师，我没有吃醋。你偷偷开，我可以先报。哎，老师，快点。哎，克洛伊在问你，一定会跑吧？他不是说每周都会跑吗？对啊。但车，我们的车很。我们车马力有点不高哦，现在还是小五。小明家。看一下，用盾的。哈哈哈。盾。没事，因为我怕，
我不能笑，我害羞，我害羞，我不能笑吗？哎、欸，好，可以送我们，有点脱气的。可以送了，可以送了。乌窝谷公司。乌窝股份有限公司。哎、欸，嗨，小黑们。八人们，哎、欸，真的是。2、5、6，其差一个，减一，减一。好了，满了，谢谢，没有帮到忙的各位。有边缘来了，快点！今天下午很扯，你在八人门的时候，我什么都没有做、欸，哎，这样可以同时点七个人就可以。嗯，看有人要同时点到两个的话，就可以直接上去。不用背了吧？等等，直接走就好了。别背。吃完这边的辣，我换回浴巾，然后泡。好峡谷。对啊。如果这边要拿技能，可以直接从边坡遁。那我知道啊，可是就是会没拉而已啊，不是吗？对啊。哎，不是变浅。很想说今天有了那个海龟，我们的蜡应该很快就会掉，结果没有，骗人。而且我们那一波海龟第一波它潜下去之后，我们烧不到它背上的话，我们回去吧，泡下谷。哦，要我带吗？我们只是拿大蜡，拿大蜡而已，你不要再。东拐拐西拐拐了，时间不够。年轻人，我岁数大你两倍以上，你不要这样欺负我了。很讲究。年轻，我知道年轻时间多，但我老了，好不好？边缘人，你会老，我会死。你这样，然后他说你会老，我会大，这样子没有，你会老，我会死。我会变大，你会变老吗？哦，你会变大，你想干嘛？利恩，他好扯，他好扯，他会变大，好扯。哎、欸，不对，我在想，为什么你国中生，你高中生，这时间还有体力可以睡觉？啊？啊？做作息吧，都差不多就这样。是哎、欸，我以前高中生，我大概这时间我都躺了哎、欸。耶耶谁啊？耶、yeah? 没谁啊，好奇怪哟，怎么会有体力啊？灰了耶，是吗？我看错了吗？我差一点。没事啊，就后面呢、啊。你翅膀够吗？我只是想上去那个山上面再撑晕。哦，准备好了。滑，很滑。没有哎、欸，没回到哎、欸。那只好。好爆、哦，好爆、哦！有了有了，多爆一次，怎么讲？签到。好，欧弟晚安，欧晚安。你们都叫欧、哦。
高中生加一爱燕子哦，你是另外一位燕子哎。车长晚安。雷又是车长。边缘人。你我除了你是车长，欧弟也是车长吗？不是吧？欧弟也算是车长，那也会带试炼车跟哦是哦哦这个车哦哦。秒车，我有飞到哦，我这边好多云，我看不到。你看不到就往前飞就对了。没有啊，通常往前飞，它就会往后翻。哦，又点到记忆蜡烛了。哦，那今天有两个大蜡还没有出到，没差了。那表示那个贝壳真的很厚哦。灰了没？我灰了吗？我灰了。好诶、欸。太棒。又回去吧。好。关台喽。交任务哦。交了吧？没。没。没。给大家看，今天还要卖这个。这个其实之前我在玩光遇的时候就有了，但是那时候我不知道去哪买，以为是去年那前年的东西。这个绿绿的披风，170块。这还蛮好看的啊。怎么了？通常可以用来暗示某些东西。被绿绿的要不怎样？吉明之类的。吉明打架。那教教主，你这个海龟斗就是放要飘在海面上。哎、欸，我知道啊，啊你是买海面哦。买海面哦、喔，你抽到二号身高，二号身高跟海面一样高。二号是很高不是吗？哦哦哦，二号还好吧，长高很棒啊，穿什么都很帅。一心，你看你现在看的像在吐血。你换，我看。二号不错啊。你的这个斗篷。嗯，这是一号。怎么感觉我好像有点矮？啊、他的那个帽子啊。什么叫做你好像有点矮？你几个意思？哎、欸，我下台阶我跟你差不多高哎、欸。好啦，你很高，我很矮，好了吗？不会啊，没事啊。其实那时候跑试炼那些，其实长高那时候就一大堆人都在抽高。
对啊，心里买矮面了，没事啦。克洛要不要买啊？矮面其实不错，很多时候像遁地那些技巧那些都用得到，而且又可爱。那就这样啦，感谢各位。我明天也是应该剪完片，我不知道哎、欸，这次高校好像有些没什么好剪的哎、欸，就可能剪一剪，应该剪不到三集吧，应该三集极限。好啦，就这样啦，剪完片再来开台剪地啦。啊，他只有三颗爱心，哎，克洛伊吗？克洛伊吗？好，我知道了。克洛伊，你不用回我啦，你爱心不用给我啦，好不好？干，已发送，他加半天不回我，你要存白心。哦，好啊。哦，你买到裤子嘞？好啦，其他的我明天睡醒再用。好，就这样啦，感谢各位。明天回不用，不需要，你会缺，你会缺，你缺。虽然白蜡买得到。但是等一下好吗？当便，对吧？好啦，大家晚安。波波，哎、欸，飞吻嘞、欸。